这就是这个象鼻山猫眼儿，猫眼这块有很多的海螺的化石。咱们现在这华哥还在这家拍呢。1万年前这块都是大海的深处吧？包括你刚才进那个新天洞、朝阳洞，那个洞里面都是水石挖的，洞也都是水溶洞呗。前面还有几个小洞啊。那个顶上是鸽子洞嘛，底下那几个小洞你也能进去。那个小洞你那小洞还过去不？可以过去看看，谁去看看吧？你们想去看看吧？前面还有个洞，但是爬下去不能，搁这溜边过去。鸽子洞吧，这个叫鸽子洞吧？顶上是鸽子洞，下面那小洞我也不知道叫啥子。啊，你要撤了？我要撤了，你们溜达溜达，我说你搁这再给大伙介绍介绍，有的新进来的还没看着呢。行，那你要有事儿你就撤吧，张老师，咱们溜达溜达。我得坐大车回去。啊，那你走吧，那你也走吧。好，你们着急就撤。好。我去，这块的风，咱这道上好像都没有风，这块得有6、7级风。哦，这风啊！风怎么谁风一样的？我看看，啊，这块是有很多的这个冲水溶洞、水洞形成的。过来这边就没风了，过这俩就没，就那块风啊，妖风，那块是真的有风。你要怪你皇上还怕呀？你不给他镇住啊？这块有个鸽子洞，上不去这块，不行，这非上了，咱搁这家瞅一瞅。这块有个洞，这块有个洞，在山顶上看到那个山腰那块有个洞。这个洞和那洞有可能都是通的。这个走回。咱可以来这家拍一拍，那块也上不去。看他那节，踩着这么深的雪窝子啊，大雪窝子进去的。这块雪风，这块风大，风雪来的，这个雪厚。找着啥了，宝贝了？有没有什么小黄鱼啥的？哼。上边有个洞，但是上不去，没有这绳索什么不好上。你看那边都是阳光灿烂，这块来的时候，你看这块就没风，风都来那块，这让这山挡上了，风都搁那边跑了。哦，这就是太子河这块的河道啊，水不深，然后这个有很多的这个岛屿啊，形成了这个小岛沙岛，然后这块平时落了很多的赤马鸭。但是这个人一过去之后啊，全都飞走了，不知道飞哪去了啊！还有大雁、赤马鸭，这是太子河的河道。